今天这道菜你要是学不会，组团来打我。三层肉切出标准的薄片，加葱姜蒜、盐、料酒，再来点生姜水，抓均匀，腌制15分钟。30克香茶粉，30克玉米淀粉，1个蛋黄，少许盐、葱头油，60克水，搅拌均匀，调成脆皮糊，下5花肉片，再次拌均匀，六成油温下锅炸，炸至金黄捞出，2次复炸让它更酥脆，配上甜辣酱，美味可口的脆皮5花肉做好了。不求双击，不求赞，只为菜品更耐看。关注我，教会你更多新花样。